倒车发来的点灯啊，人用路由。然后外挡这个位置应该是刹车管磨的吧，回去记得调整一下刹车管，什么减震磨的都起很严重，这减震挺紧啊。咱看一下上盖，上盖非常紧啊。方侧管保养一款这个滑翔梯式的减震啊，跟这个车有不同功能。由于中间还有挤，所以说直接安排了这个进口油车。那国产的减震与进口的减震保养不同于哪呢？就是因为国产的这个减震它清洗的时候比较麻烦啊，非常麻烦。为什么说麻烦呢？它的这个中控绳没有进口的这个工艺好，它一旦这个减震这个磨水以后了，它的出来的这个减震油啊，就是黑色的。那个黑色是哪来的呢？就是这个镀铬层里边这个铝，知道吧？就是这个铝。然后有很多的大手啊都不爱去修这种国产的减震啊。第一的话，国产的减震修完了以后还漏；第二的话，这个国产的减震呢，它属实清洗的时候比较埋汰啊，真埋汰。然后就会有粉丝会说啊，你用清洗机啊，个人感觉清洗机的话，擦拭清洗的时候貌似瞅着方便了，清洗一下子，内外里外的都干净了。但是真正的话，我感觉它就是一个视频效果。为什么就这么说呢？清洗机咱也有，上面清洗机咱也有啊。清洗减震的话，我感觉它清洗的这个时间呢，还有它这个清洗的这个力度啊，或者怎么样的，都没达到我这种效果啊，没达到我这种手动清洗的效果。然后手动清洗了以后呢，还能说这个检查这个减震啊，内部零件一个什么样的工况，磨损到什么程度，一遍就完事了。虽然说手动比较麻烦一些，但是绝对一遍就可以解决问题了。话不多说，开始直播。保养力，记不住。